Hello， 哔哩哔哩新访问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刘德华。今年我又来，方言都出来了，哇！我们拍完了，我有他的电话，他有我的电话，我没打给他，他也没打给我，但是我还是认为他是我铁兄弟，再拼另外的60年吧。这不是拼啊，这是享受。如果你要我做超级英雄的话，我宁可做一个医生，研究怎么样打败病毒。2021会从头回到正轨，然后会发光发热的一年。